再来看这个支饮，隔间支饮，这个处方呢很特殊，好，在遇到的时候，哦，你一句就中了，好，一句就中了，好，很特殊的处方。这个支饮呢，这个处方木防己汤呢，我们过去呢，我在临床上遇到病人很多气喘，兼有心脏病的，哦，这个木防己对心脏病非常好，还有心脏瓣膜有问题啦，好，这个，哦，还有这个人肚子肿大，肚子肿大呢又不是肝也没有问题，脾脏也没有问题，肾脏也没有问题啊，就是肚子肿大，是心脏有问题，好，这个我们也是可以用到，好，所以这个木防己汤呢，也可以看到腹水、肚子积水，好，但是主要的症状是什么？脸是黑的，面色黧黑。面色黧黑的好原因是这样子哈，隔间有支饮，在胸膈旁边、肋骨旁边有支饮，形成喘满，心下痞硬，在心下就是胃的地方，这个非常硬的地方，硬的，好，那你们很容易会辨认错误。那老师啊，肝癌的病人、肝硬化的病人，还有胰脏肿大的病人，腹部、心下的地方都非常的痞硬，哦，好，这个很不容易区分，它也是一样，心下痞硬。面色黧黑，我们脸上的颜色、气色呢，就是胃气之所在。那胃气所在的时候，脸色是黑的，啊，你如果是肝癌、肝硬化或者是脾脏肿大，这个是暗黄，不是黧黑的，暗黄。好，所以然后你问这个人呢，他这个面色黧黑，你问他，哦，你胃口好不好？哎呦，很好啊，很饿，肚子想吃东西啊。为什么脸是黑的？这是水。好，因为胃跟肾脏的关系是这样子。好，肾呢有肾阳，这个肾阳上来的时候会推动胃，所以我们胃气在动的时候，脾和胃这两个脏相表里，这两个肾脏的阳呢会让这个土的阳很旺，所以这两个是相通的问题哦。那我们在五行上面来说的话，这是土，这是水，所以如果小便、小肠、膀胱里尿液喷射出来是要靠小肠，并不是靠肾脏的阳。好，肾脏的阳，肾脏功能很强的时候，肠胃的功能就会很好，这是土和水之间的关系。好，我们慢慢进入这个比较更深的中医的身体解剖学。哪一天你的肾阳衰竭下来不够了，好，就阴出现了，胃还在这边啦。好，那阳不足的时候，阴就会泛上来。所谓阴，就是肾脏的营养。我们东西吃到胃里面去以后，不管你吃的是日本料理，吃的是牛肉面，吃的是米粉汤都没有关系，吃的是泰国料理都可以。所有的营养到了胃里面以后，经过我们小肠的消化掉以后，分成5种营养。这5种营养呢，先要交给脾脏，由脾是总统一来分配，白色的给肺，红色的给心脏，黑色的给肾脏，青色的给肝脏，黄色的你就留在脾脏，所以脾脏来决定营养，好分均。那当你的肾阳，我们身上有肝阳，肺有肺阳，心有心阳，脾有脾阳，肾有肾阳。那这是每一个脏都有阴阳。阳什么叫做阳？就是固住它。所以当你脾脏把黑的营养交给肾脏以后，因为肾脏阳很够，这个黑的就会乖乖的待在肾脏里面来滋润肾脏的功能。那肾脏功能很好呢，头发就会长得很好啊。头发的发质肾脏在管，耳朵的听力肾脏在管，对不对？你全身的骨头肾脏在管，你的牙齿肾脏在管，你的记忆力肾脏在管。你说我要当美国总统，你肾脏在管，对不对？那你还是肾脏不行了，我什么都不想干，好，意志都没了，好，野心没了，好，那头发也干掉了，好，那耳朵也听不到了，好，那人也弯曲了，驼背了，好，骨头也不行了，这都是肾脏。那当有阳的时候，营养在里面，营养不外泄的时候，你骨头当然很好啊，耳朵当然很好啊，听力当然很好，头发的发质也很好。
那肾阳不够的时候，阴就会外泄。所以这个阴外泄的时候，第一个就会跑到脸上面。所以什么颜色都会跑到脸上面来，因为脸是诸阳之会，头啊没有阴经，只有阳经，所以你阳没有的时候，就跑到脸上面去。所以中医的望诊是对的。所以你一看那个人脸是黑的，腹水，木防己汤。如果是暗黄的，是黄，不是它那个不是黑，是暗黄的哈，是肝硬化跟肝癌，那不一样。好，这个黑的跟那个黑猩猩一样跑出来，那个脸，好，黑猩猩一样，好，胃口好不好？还是肚子饿，还是想吃东西，但脸就是黑的，肚子大，好，都是木防己汤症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头来看，好，那这个人呢有隔间之隐，因为在胸膈中间有水饮停在这边来，造成这个人呼吸肺没有办法下降嘛。好，肺是肾之母。肺要下降到肾脏来，肺的阳要下来，肾脏得到肺的滋润以后，肾的阳才会旺。所以我们呼吸练功夫要深呼吸，为什么？就是要好天阳能够下降到肾脏里面。那其人传满，因为有支引梗在胸膈这边，有支引膈在胸膈这个地方，所以肺气没有办法下降回逆的，当然会传满。那心下脾硬，好，心下这一块非常的硬。非常的强硬，好硬邦邦，你摸它就可以摸到，像硬块一样，好，面色黧黑，这是肾气，好跑到脸上去。脉沉呢，沉代表病在里，你只要摸到脉是很沉在下面的，病在很深的地方。紧就是寒，寒的时候哈绷得很紧，好，就好像我们临床上看的时候，比如说这个人风湿关节手。拿起来的时候，你看他手头关节一个硬邦邦的、冰冰的，好像那个死人的手一样紧。好，他不能握拳，他只能这样子握。我们握拳很简单，对不对？他不能，他都握不下去了，紧，就是里面有寒，里面有寒。好，那脉也是有紧，好，得知数十日很久了。好，那医生呢不知道他是里寒啊，用吐啊，用下都不好，吐法下法都不好。我们中医治症呢，3个：汗法、吐法、下法。病在表，病在上，我们用汗法，对不对？好，用吐法的病在中膈，在胸膈的上方，我们用吐法；而病在下，我们用攻下。好，利尿或者是排大便，那都不会好。好，这个时候就是用木防己汤。虚者呢，就当场就好了。你看这木防己汤，木防己的桂枝、人参、石膏，还有好这几味药，为什么这个我们用这个石膏，好，这个人参和石膏，石膏是去热的，好，人参是补虚的，这2个会放在一起，好，原因是什么？哈，诸位看，中医认为说，哈，我们人啊，久病会有2种情形，一种必有瘀，就是唐荣川，好，属天唐荣川，他是强调坚持这一点。你病了数十日了，如果说只病了2、3天没有关系，你病了十几天了哈，很这个一段时间了。第2个就有素食，有陈年的食物在里面没有排出来。好，我们要恢复它的胃气。当你用处方清除它的时候，这个素食呢，就好像哈，你原来这个素食闷在里面，你看不到这个热。当你一清它的时候，热就会跑出来，这叫做伏热。好，所以我们怕病人有伏热的时候，因为脸色是黑的，这是胃，我刚刚讲过是胃气，好，胃气，好，怕胃里面有伏热。伏热不清掉的话，这是食物的毒素，是燥气，所以才会加石膏在里面。这个石膏呢，好，比如说我一般用石膏呢，大概1两2两都没有关系，好，没有关系，好，这里是寒症会出现到用到石膏的原因就在这里面，好，那就是因为久病。如果是刚得到了，不需要，刚得到不需要。我们后面还有个汤方呢，你看。这是虚者就好了，实者吃了3天以后病来复发，好，这个是
代表有实证在里面。这个时候木方济汤石膏呢，只能去热，不能去实，所以有实证的时候，里面有我们要靠芒硝，它就加茯苓加芒硝，加茯苓为什么排水把它排掉？好，同时呢，芒硝把实证攻坚攻出来，这就是为什么木方济汤里面把石膏拿掉，改成茯苓跟芒硝的原因，因为它是实证，所以虚着好当场就好了。好，虚症就是我刚刚讲过，因为病了一段时间了，所以里面会有伏热。好，所以久病呢，我们会考虑到2种，一种是素食，一种是伏热，这就是看脸，所以脸色上的气色。所以从这个汤方呢，诸位我们可以看到后面呢还有一些什么小青龙汤，本来是表寒里寒的啊，好妈烧将军桂无草丸，对不对？还有小青龙汤加石膏，那老师他小青龙汤是很寒的，对，去很热的药要去寒的，那加个石膏进去，这种都是有伏热，有伏热素食在里面，好，要病得比较久，好，还有就是淤血，久病必有瘀，好，那我们知道那个癌症肿块的肿瘤的时候，我们一定会想到一定会有淤血，好，所以病太久了，好，都会有这些延伸的问题在里面，好，那人体呢是因为人体非常精密，所以你即使得到很重的病，哈，除非是心脏病，心脏病一发就死，可是中医的这是对西医来说。对中医来说，发之前有预兆了。刚开始心脏有问题，我们就知道了。我们从你一个脚趾头开始冷就开始动手了。你西医呢，等到膝盖还是说我太太脚还比你还冷，对吧？所以才会死在西医手上。那中医不是这样子啊，你一个睡不好觉，脚冷，马上就开始动手了，啊，绝对不可以等到要发病了再去动手。好，那所以我们人体很精密，所以当你病了一段时间以后呢，不见得会死，但是身上很多累积很多东西。好，就像我们这个影片讲的，有浮饮啊，好，有脂饮啊，好像是脂饮啊，有流饮啊，好，这种都是原来身体就有问题的，好，所以才会出现处方是这样子来做加减，虚症和实症的变换，好，那诸位现在就学到了，好，我遇到这种情形的时候，一个人脸是黑的，肚子大大的，第一个你要想到木方济汤，第一个就要想到这个，好，啊，那可能呢，它是里面内症，可能是。好，胆囊癌啊，好，或者是好肝硬化 whatever， 好，都可以用。好，这个里面呢，诸位看好，我再回台一下，这个木方济，方济呢是我们用的很常用的一种药，方济本身入三焦系统，好，所以病人水肿或者是有关于三焦的病，我同样会用到方济，比如说喉咙的你的甲状腺、扁桃腺啊，耳朵的这个，还有你的腮腺肿大啊，腋下淋巴的肿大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个睾丸呢，反正是腺体有没有？好，都可以用到方济。所以我们方济黄芪汤有没有？好，也是用在方济，所以方济是很好用的。经方里面呢，我们是用的木方济啊。过去呢，我们有人用汉方济，什么好里面有马兜铃酸啊什么样，那个都是。不对的，我们经方本来就用木方济，张仲景这个时候就讲了木方济，所以当年他就知道汉方济不用啊，很厉害啊，对不对？他怎么特别讲的木方济？因为方济你到市场上，好，你跑到这个我们很有名在石家庄嘛，石家庄的安国市场哈，里面是中澳的很大的集散地。你讲那个方济，你要说你要哪什么方济？好，就很多选择。你说我要木方济，他好，他就给你木方济。好，所以你不能跑去我只要方济，你要买方济找不到的，因为它有很多种不同的方济。那经方在用的时候，一律用木方济，好，所以这个主力的处方是在方济上面，好，好，那个人参呢，好，为什么一直跟在里面？因为这个症状的时候，是因为前面病人病了一段时间了，20-30天了，好，或者40几天了，这个病人已经被有前医、有吐、有下。凡是病人到你手上吐得很凶或者下痢得很严重，张仲景都会放人参进去。好，人参进去就是补虚嘛，哈，那个把肠胃津液补一下，滋补一下。好，那这个处方呢，好就把石膏拿掉了，好用芒硝去攻石，好，同时呢茯苓呢，好来排水排掉。茯苓本身这个药很好玩，你除了利水以外，本身茯苓呢，好这个摄白入肺，啊有滋补的功能在里面，好，所以茯苓是很好使用的一种，好，我们常常在用的一种药。